现代台语版圣经《申命记》第10章，摩西重新接受诫命。迄时，上主甲我讲：“你着拍2块甲以前同款的石板，上山来我遮，搁用木材做一个柜。你顶回摔破的石板顶面的话，我要搁写伫这2块石板顶面。你着甲因下伫迄个约柜内面。我就用金合欢木做一个柜。”搁拍2块甲以前同款的石板，然后亲手摕这2块石板上山。上主将伊伫大会日伫山顶的火焰中对恁讲的10条诫，照以前所写的写伫迄2块石板。上主就将这个交代我，我活转身落山，照上主的命令，将石板下伫我做的约柜内面，到现在还伫遐。以色列人对阿干人的水井遐出发，来到摩西拉、阿伦死伫遐，嘛安葬伫遐。伊的囝以利亚撒续接伊担任祭司。因对遐出发，经过各高台到约巴他，伫遐有真济条溪。迄时，上主竞选利未支族，跟上主的约柜，徛伫上主的面前，服侍伊，奉伊的名祝福，直到今仔日。所以，利未支族伫因同胞的中间，无分着产业。照上主恁的上帝甲因讲的，上主就是因的产业。我搁一遍伫山顶40暝日，即遍上主搁听我的恳求，无甲因消灭。上主对我讲：“你起来，带这的人民进前，入去占领我对因的列祖立誓要互因的地。”上帝的要求，以色列啊，这就是上主恁的上帝对恁的要求。只有敬畏上主恁的上帝，行伊的道路，听伊专心专情服侍伊，遵守我今仔日所颁布上主的诫命甲规例，互恁通得到福气。看咧，天甲至悬的天，地甲地上的万米，拢属上主恁的上帝。上主只有意爱伊的列祖，听因伫万民中竞选因的后代，就是恁，亲像今仔日安尼。所以恁着甲恁的心行较礼，毋通搁疑心固执。上主恁的上帝是万神的神，万主的主，是至大权能通行位的上帝。伊袂看人的身份对待人，嘛袂受贿赂。伊为着孤儿寡妇伸冤，搁疼出外人，互因食，互因穿。恁着疼出外人，因为恁嘛捌伫埃及地做出外人。恁着敬畏上主，恁的上帝，服侍伊，忠诚跟对伊，奉伊的名咒詛。恁着称赞伊，伊是恁的上帝。恁捌亲目看见伊为着恁做大搁通行的事。恁的列祖落去埃及的时，只有70人。现在上主恁的上帝，互恁亲像天顶的星遐尼济。